古老的传说中，神秘的山脉和河流向来只是一个永恒的象征，但在这里，山脉和河流却创造了神话般的力量。这里空气稀薄，却孕育了血脉之源，这里人迹罕至，却流淌着生命之根。请跟随我们的脚步，领略青藏高原的变幻万千，探索长江源头的壮美神秘。青藏高原腹地唐古拉山脉的格拉丹东雪山，藏语意为高高的尖尖的山峰，是由21座雪山组成的雪山群，海拔高达6621米，是唐古拉山脉的主峰。从远望去，它酷似被众多雪峰堆捧起来的银色金字塔，而它之所以为世人瞩目，是因为它孕育了中华民族的母亲河——长江。古老的冰川是长江源头的固体水库，也是格拉丹东最迷人的符号。冰雪的外衣下流淌的是生命的暖流，长江的第一滴水在这里出现，一滴，两滴，三滴，无穷无尽。那一滴滴的水里有你，有我，有历史，有未来。冰川融水顺势而下，逐渐发育流入沱沱河，形成网状的河道，从高原流经山地、丘陵、平原，接纳了700多条支流，成为世界第三大长河。无论我们是否去过长江之源，是否了解长江之源，当我们享受着长江给予的一切时，我们切莫忘记人迹罕至的长江源头，是那里普普通通的水滴敲响了长江宏伟乐章的第一个音符，是那里平平常常的水滴留下了长江万里形成的第一个脚印。在这里，长江以另一种形式表现它的个性，仿佛从天而坠，狂野的水流带着初生的血性和莽撞，劈开山脉和峡谷，一路浩荡东去，带给人们澎湃的激情和民族自豪感，承载着中华文明的诞生和繁荣，养育着世世代代的炎黄子孙。可可西里的湖泊
宛若珠玉镶嵌在长江园区，而眼前的水天一色更像是一幅大师笔下独有的绝美水墨画卷，令人着迷。和往年一样，可可西里准时迎来了第一批迁徙的客人，斑头雁。古老的斑头雁飞越了世界上最高的喜马拉雅山脉，迁徙过程耗时2个月左右，距离长达8000公里。斑头雁是对爱情最忠贞的一种鸟，一生中只有一个伴侣，一旦失去了自己的伴侣，就会变成一只孤雁，不再建立新的家庭。他们的坚贞和勇猛让人惊叹。藏羚羊是长江源的特有物种，被誉为高原精灵，因为有了它的存在，冷寂的大漠才有了灵动，宁静的湖畔才充满了神秘。杳无人烟的可可西里是人类的生命禁区，却是野生动物生息繁衍的天堂。旗舰动物雪豹、顶级食肉动物棕熊，它们在长江园区空旷的沙砾和斑驳的草地上繁衍生存，构成了一个独立的世界。当然，自然法则的残酷现实总是不断上演，动物们从来都没有修正错误的机会。这是奇特的藏狐，一张滑稽的大方脸和鄙夷的眼神，使它在人类文化中走红。只生活在青藏高原的藏狐，被公认为是高原鼠兔的专性捕食者。食物链底端的鼠兔还在津津有味地品尝着早餐，丝毫没有察觉到自己成了别人觊觎的美食。捕手蓄势待发，然而藏野驴似乎察觉到了什么异样，十分警惕。捕手的魅力在于专注，他压低身体匍匐在高原贫瘠的草原上，伺机下手，随时都有可能成功。然而这只野狼不识趣地打乱了一切，它惊扰了几乎所有动物。除了野牦牛，在可可西里没有动物可以与野牦牛抗衡，毋庸置疑，它是可可西里的王者。只有最为顽强者才能在这野性之美的土地上存活。野狼是识趣的，这个早晨看来只有猎隼精准地收获了早餐。落日的余晖染红了可可西里的苍穹，天光湖色浑然相融，熠熠生辉。这里的世界还保留着最初的样子。自然占据主导的净土，总有一种原始质朴的力量，让你深刻体会到时间和空间的融合，人类和万物的协同。千百年来，青藏高原的野生动物相对远离了来自人类的威胁。从藏族先民开始，就对自然环境中的万物存有敬畏之情。他们世代维护自然界一切生物的平衡，将保护生灵万物作为基本的行为规范。对他们来说，善待野生动物已经成为约定俗成的生活态度。他
他们用实际行动告诉我们一个简单的概念：为了子孙后代，我们没有权利在这块土地上放纵欲望，因为我们只是短暂的停留，我们只是过客，我们并不是自然界的主人，我们只是这个世界的一部分。夜色消散，阳光重归高原。黑颈鹤是地球上唯一生活在高原上的鹤类，是一种像熊猫一样珍贵的鸟类。在藏区，黑颈鹤被视为神圣的动物，因为在藏族长篇史诗《格萨尔王传》中，它是格萨尔王的牧马者。据说其犹如号角的鸣声，能使百里外的神马听到出征的召唤。所以藏族人民称它为仙鹤、神鸟、吉祥鸟。在这里，人们看到的是青山绿水的美丽中国，是人类共同珍爱的生命家园和精神家园。青藏高原是展示中国生态理念的窗口，唯有善意地呵护土地，土地才会呵护我们的子子孙孙。青山常在，绿水长流，正是我们为之奋斗的未来。